根襟愁万种啊，千里情牵连一脉啊，不尽春宵梦里逢啊，他铺并这篇章啊，不辞雪拥眼门，来为娇妻苦痛啊。人生何处不相逢啊，想都别已艰难，会更难啊，执受伤寒知非梦啊，天心不再眼眼相见金光雪相动，轻声泪眼泪眼梦眼梦，惊色凄惶一时得病痛啊，金光不关怀得我。
系当年勇，知否人已旧啊？心底已空空荡。当时天赐问阿基。再共枕同襟，一朝界别安好，拆散了多情乱风。受用当一别离时呀，为此样迎你从家返，家中此后琴瑟复啊娇艳，长丝凤呀，文姬，我都知道你为曹丞相撰写完《后汉传》，既然已经了却心头之愿，正义归乎凡家。天伦重聚呀，重聚天伦，以下如何呢？啊，天中三年不胜寒，
何止是马高居，更被仪仗庄严，以皇后之礼恭迎民姬。如此费心，民姬何行啊？否迎你归汉之节度使董治啊？正是，持正守节，尽诚恳。当日你归汉绝户，以将此恩歌颂，愿有天定。我当量你负重、啊、多谢燕王当年余情望你还归眼泪痛放心啦虽断夫妻情犹存儿女爱为觅贤良孝母莫教虐待情空我早已誓不重婚儿女何来孝母啊民姬啊你且多保重你莫再忧虑重天啊天啊你可否见面能使董志军放民姬归我呢、啊、我已病入膏肓药石皆无所用定寻名医遍天下当可寻其功迟了、啊、人世难留只有云彩月
千意外切身失态，鲜血莫醉，我堪知否我心滴血中，愿江风之欲放太空，归白令食血，妻你安心将食啦。文姬，你听下。